进太原中武陵人捕鱼为业，缘溪行，望路之远近，忽逢桃花林，夹岸树薄布，中无杂树，芳草鲜美，落英缤纷，渔人甚异之，复前行，欲穷其林。临近水源，便得一山，山有小口，仿佛若有光，便舍船从口入，出吉霞，才通人，复行数十步，豁然开朗，土地平旷，屋舍俨然，有良田美食，桑竹之属，阡陌交通，鸡犬相闻，其中往来众坐，男女衣着悉如外人，黄发垂髫，并怡然自乐，见渔人乃